先生，早上好，你好啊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唐先生，早上好啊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早上好。你好。我不知道。我不知，我不知。他们应该在这边，这块是这边了，出去了，这边了，应该是。嗯，这样的。刚才从这儿出来的，应该在这边了。这三省交界的地方，对。他问你照相啊？讲什么话？姐姐，白山寺是吧？我把所有的旗子都给你们照上。你把那个那桌上有一水壶啊，大家呢说这是谁的水壶没拿啊？后来说是老道的，我说大家谁也不用提醒老道，看他拿不拿，老道肯定。老道还没呆迟。